性感 model 不畏寒流，拿着冰棒代言超吸金。这是台中嘉宾品业者和南台科技大学合作，历经半年的研究所开发出的 HA 多糖胶原蛋白冰棒。将胶原蛋白和玻尿酸打入冰品，口感扎实绵密，适合冬天来品尝。这市场冬天做冰的都是休息嘛，啊，休息我们就没有生意可以做了，啊，为什么这支冰是以冬天 来主导？一般我们吃的时候是不是牙齿会软掉，然后不能用咬的？酸冷了。对，那这个冰品是可以让你用咬的，完全是感觉到你不是吃冰，其实你像是一个 QQ 的，好像牛奶糖一样。一般的冰淇淋吃起来会粗粗的，然后比较没那么细致。然后这个冰棒的话，因为它加了胶原蛋白跟玻尿酸，拿它结合在一起，所以它吃起来比较滑顺，吃的呢很爽口，对啊，跟一般吃冰棒不一样，而且吃完以后呢不会感觉口渴。冬天是冰品市场的淡季，但业者却勇于尝试开发新市场，研发冬天也适合吃的冰棒。研究团队表示，这款冰棒的困难度在于要将胶原蛋白和玻尿酸化为细小分子和冰融合，这样才能有最佳的口感和效果。你不融合的话，你吃起来哈，那个口感就会有冰晶的现象，沙沙的，就像我们一般吃冰棒会感觉到沙沙的。第二个会硬，一般那个冰的话，要么就很硬，你咬下去的话，牙齿就觉得很冰。那你这一次吃下去有那个 Q 度，一拉你会觉得好像在吃那个麦芽糖一样那种 Q 度。那这个就是两个东西要融合在一起。它事实上有用到比较高阶的所谓的那一个乳化技术，就是我们一般在科技上面叫做 micelle， 就是微胶乳化的一个效应，然后把水跟它做融合在一起，所以它本身技术在这边。为了避免卷入食品安全风暴，更主动将冰品往 SGA 检验。11月底准备将这 Made in Taiwan 的冰棒进军大陆上海，要让更多人冬天也能吃得到这创意冰品。记者李蒋的中采报。